毕业是一件悲喜交集的事情，喜的是学长姐们在人生的旅途中即将迈入新的旅程，悲的是离歌轻奏时已透露出各奔东西就此分离的讯息。六年的时光，我们用欢笑与泪水交织成最美的回忆，即使有过挫折失败，即使有过心酸，但这都是一段无法忘怀的成长阶段，而这些点点滴滴也将永远烙印在你我的脑海里。曾几何时，我们带着稚嫩羞怯的脸庞踏进河滨，内心茫然无助，幸好有学长姐们的帮助，让我们更快融入这个大家庭。我们用彼此的欢笑与泪水所编织的点点滴滴依然清晰地在我的脑海中盘旋。老师的鼓励，同学的打气，以及许多重大活动中我们同心协力完成一件件的作品，其中辛苦的汗水和发表时骄傲的笑容，这些我们共同拥有的记忆想必也深深烙印在你们的脑海里。嫦娥依旧吱吱唱着歌，伴随着巷中朗朗的读书声，然而少了你们，校园里顿时少了许多熟悉的身影。悠扬的康庄大道就在各位学长学姐们的面前，你们即将展开下一段人生的旅程。凤凰花开了，唤起了淡淡的离愁，浓浓的祝福却萦绕在我们的心头，徘徊在校园的各角落。纵使有再多的不舍，我们曾经一起走过的那些从前，只能藏在你我的心中。愿亲爱的学长姐们前程似锦，在人生的旅途中踏下深深的足迹，扎实的脚印能够乘风破浪，此去一帆风顺，直达成功的彼岸。再见了，再见了，珍重，再见了，期待着我们可以在光明的人生大道上再度重逢。在校生代表五年一班杨思琪，五年二班林博宇，五年三班高以富，请代表全体。